湾最顶级的 buffet 餐厅，最大卖点就是从台北101俯瞰台北亿万夜景的绝美景致跟美食飨宴。而专业料理团队对细节的讲究用心，为 buffet 用餐体验提升到更细腻完美的层次。我们前方啊，可以看到我们前方的松山机场，是伴随着大雪的河畔。台北繁荣的城市街景尽收眼底，来到全台最顶级、号称用上帝视角俯瞰亿万夜景的 buffet 餐厅，光是欣赏窗外璀璨夜景就是一大享受。很特别，很有气氛的感觉，很适合约会。马路啊亮起来，然后街上的灯都亮起来，就是可以看到从亮到暗整个台北的夜景。我们都是用少量多出的方式，将这个刚煮出来的饭一样。抓准开餐前半小时，日料师傅开始拌温醋饭，再送进日本进口的蒸汽式电锅保温，让新鲜的温醋饭维持在最佳的温度与口感。醋饭的话，我们是保持差不多是在37.5左右。那结合鱼类的话，因为鱼我们用当季的新鲜的鱼货，那跟这个温醋饭结合起来的话，会在我们口腔中会产生一个滋味。完美醋饭是成就握寿司美味的灵魂，而玉子烧的表现更是影响寿司店评价的关键。江户前玉子烧因为烤制手法繁复，一般的buffet餐厅根本吃不到。传统的江户前都是用铜锅一个下去制作的，哪一个关键只要出了一个错，可能我们整这就不成型。蛮绵密的，然后醋饭其实就是刚刚讲的，没有那么酸，味道刚好。我觉得比外面好吃，因为它比较，我觉得比较甜，比较扎实一点，鸡蛋糕的感觉。一次提供两款口感截然不同的玉子烧，看似简单，却展现师傅专注的职人精神。在这里八大餐区，每个餐台都像独立餐厅，用精雕细琢的美食盛宴与窗外台北城市天际线完美搭配。东森新闻徐宏志、刘伟成、萧景云在台北采访报道。